它实际上是一台基于5G 通讯的远程遥控挖掘机，而与它一起配套作业的矿车呢，是智能无人矿车。你看到他们在有条不紊的工作，但如果你仔细看的话，发现他们的驾驶室里面是没有人的，而它的驾驶员在哪里呢？就在我们身后这个空调房里面。你看啊，这个座椅呢，就是和我们平时使用的挖掘机，它驾驶室里面的座椅一模一样的一台座椅，是基于5G 通讯的超大带宽、超高速率的这种特性，才实现了我们今天能够精准的进行远程遥控挖掘机。